369, the goose drink wine, the monkey chewed tobacco on the street car line. The line broke, the monkey got choked, and they all went to heaven in a little rowboat. Clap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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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nap, clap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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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nap, clap, clap. Everybody dance to the music. Right hand.第一个小节，右脚脚跟前点并，换左脚跟前点并，右脚往前踏，双脚屈膝回复，向左转半圈，面对9点钟，右后看，同时右手弹指，左脚并回来，右脚往前走2步。第二个小节，右脚尖侧点前踏，换左脚尖侧点前踏，向左一个爵士方块步。右退，左后踏，面对3点钟，右脚向左一个交叉恰恰。第3个小节，左踏，右退，左退，右脚跟前点并，左脚往前进，右脚往前踏的同时向左转到12点钟，左脚画弧向右后一个交叉步，交叉右踏前交。第4个小节，右踏。同时，臀部由左向右转1圈，左点，换左踏，臀部由右向左转1圈，右点。接着是一个原地跑步的动作，5+6+7+8，第8拍用力踩下去。第5个小节，先左踏，双手拍手，然后右膝抬起来，拍手，右踏。左踏，拍手，双手弹指，右脚向右斜前方右进1步。第6个小节，左脚向这个方向走2步，拍手，拍手，然后向左踏，右脚再向斜前方走2步，拍手，双手弹指，然后面对12点钟，双手放在臀部上面。第7个小节，右脚向右踏。并踏点，再向左踏并踏，右脚向左交叉。第8个小节，向左转1圈，回
回到12点钟，第4拍右踏，第5拍右手背上举，然后是手背跟身体向下压，6加7加8加。第9个小节是点转4次共半圈，双手造飞机的动作，1、2、3、4，在一个向右的爵士方块步，5、6、7、8。第10个小节是 Running Man 的一个跑法，先左脚定一下，把脚抬起来，再换边，总共跑4次，之后向右一个爵士方块步，面对12点钟。第11个小节是手部的动作，先右手背上举，再换左手背，再右左右，接着是一个爵士方块步，再向右90度，面对3点钟。第12个小节，右脚往前踏，停一拍，左脚再往前走2步，然后慢慢的向左转到12点钟，5、6、7、8，重心落左脚。现在我们来数拍，1加2加3加4、5、6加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加8、3、2加3加4、5、6、7加8、4、2、3、4、5加6加7加8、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8、2、3、4、5、6加7加8加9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加10加2加3加4加5、6、7、8、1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、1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这首舞有一次的重新开始，是在第3次。跳完6个小节，面对12点钟就重新开始。